那你一般哪些时候喝酒呢？冬至嘛，嗯，冬至嘛，嗯，上午嘛，嗯，下午嘛，嗯，还有往喝水果子。哦，这些时候都要喝酒啊？嗯。哦，那你喝到酒的时候是个啥子感觉呢？每次喝的时候。喝到什么不嘛？嗯，有劲嘛。平时还喝水吧？啊？一口水都不喝啊？嗯。全喝酒嘛？过去哈，我们还是稍微还是有点反对他，身体不好。后来通过他几次身体检查，这个喝了酒不但说对身体影响，反而还对身体好处的吧。这是这样的，我们得支持他，都已经都不管他，反正只要他喝，愿喝好多都喝好多的吧。